对春风与红浪，多情总似我风流爱天下。与知恨相逢，知己心有奇葩。也不会让你知道的秘密，因为只要把这个润滑剂均匀的喷在车窗的缝隙，立刻就能消除卡顿和异响。10年的旧车也像新车一样顺畅，不光是车窗能用，车门、天窗、轮胎都能用，既润滑了车窗，还养护了老化的胶条，不用出门，自己在家就能轻松做保养了。